各位老朋友，你知道吗？就在你站在自动取款机前面，低头按密码的那短短3-4秒钟时间里，你辛苦存了一辈子的血汗钱，很可能就已经被暗处的眼睛盯上了，甚至可能转眼之间就被刷得一干二净。我这话绝对不是在这里吓唬人，而是现在全国各地警察局里几乎每天都能接到报案的真实发生的悲剧。特别是现在已经进入了12月，年底到了，骗子也要冲业绩了，各种新花招更是防不胜防。今天我就要把这种连警察叔叔都觉得头疼的最新盗刷骗局，从头到尾8个底朝天，手把手教你怎么守住自己的养老本、看病钱。大家好，我是健康之道的蔡志林。如果你不想自己或者家里老人辛辛苦苦攒下的积蓄一夜蒸发，恳请你在评论区打出守住钱财这4个字，给我一点鼓励，也提醒更多朋友看到，顺便点一下订阅按钮，这样就不会错过任何一条保命护财的信息了。今天我们要聊的这个话题，心情确实比较沉重，但我敢说，这可能是你今年看到的最重要的一条视频，因为它直接关系到咱们的钱袋子安不安全。现在科技发达了，生活是方便了，可坏人的手段也跟着升级了，简直可以用到高1尺，魔高1丈来形容。我们老一辈人过去总认准一个死理儿，钱存在银行最保险，要用的时候就去街边的取款机取一点，又方便又安心。可是我的老朋友们啊，咱们有没有静下心来想过，这个我们做了几十年，觉得天经地义的取钱动作，要是稍微一个不留神，很可能就变成了噩梦的开端，让你追悔莫及。就在前不久，多地警方向社会发布了紧急预警，强调一种新型的 ATM 机盗刷案件正在呈现高发态势，尤其是临近年底，发案率明显上升。很多受害者仅仅是因为像往常一样去取了一次钱，卡里存的几十万甚至上百万的养老钱、买房钱、子女教育金，就像变魔术一样凭空消失了。这对于我们中老年朋友来说，哪里只是丢钱那么简单，那简直就是天塌下来了啊！我们这一代人一辈子勤勤恳恳，省吃俭用，一分一毛从牙缝里省下来的这些积蓄，那是我们晚年生活的底气，是万一身体有个不舒服时的救命钱，也是想留给子孙后代的一点心意。如果就因为取钱时的一个疏忽，被那些丧尽天良的骗子一把卷走，那种心理上的打击和精神上的崩溃，真的是用语言都无法形容的。所以今天我就用最直白的大实话，把这种骗局里里外外的门道给大家讲透，让大家看清楚这些骗子到底是怎么在咱们眼皮子底下作案的，咱们又该怎么见招拆招，把危险挡在门外。首先，咱们得来弄明白，骗子到底是用了什么邪术，能在短短几秒钟里就把咱们的银行卡给复制走的。很多朋友一听复制银行卡，脑袋里想的可能是电影里那种高科技黑客对着电脑噼里啪啦敲代码，我告诉大家，根本不是那么回事。现在这帮骗子用的工具简单到你都不敢相信，成本也非常低。他们最核心的一个工具叫做测录器，这个名字听着挺专业，说白了，它就是一个特制的加装在取款机原有插卡口外面的一个套子。这个套子做得非常逼真，颜色、质感、大小跟银行取款机原本的那个插卡口几乎是一模一样。你要是匆匆忙忙或者老花眼没仔细看，根本分辨不出来，这个假套子里面藏着能读取银行卡磁条信息的小芯片和微型电池。当你拿着卡往这个被动了手脚的插卡口里插的时候，你的卡片在经过那个夹口的瞬间，卡上磁条里所有的信息，比如你的卡号、有效期这些关键数据，就全部被那个藏在里面的芯片给读取并保存下来了。这个过程有多快呢？就是你插卡进去再退出来的这个功夫，顶多2-3秒钟，神不知鬼不觉。而且最可怕的是，取款机本身的工作完全不受影响，该吐钱吐钱，该退卡退卡，你整个过程感觉不到任何异样。这就是这个骗局最毒的地方，它是在你完全无感的情况下完成了对你卡片信息的窃取。你以为只是取了一次钱，实际上你的卡已经被偷看得干干净净了，光偷走了卡的信息没用啊，取钱还得要密码，对不对？骗子当然知道这个，所以他们准备了第2件法宝，微型针孔摄像头。这种摄像头小到什么程度？可能就跟一粒绿豆差不多大，
甚至更小。他们会把这些摄像头安装在密码键盘的周围，伪装的极其隐蔽，比如装在键盘上方的那个挡板的缝隙里，或者侧面广告牌的边框上，有的更绝，直接把它伪装成一个黑色的螺丝钉，或者是一小块脏兮兮的口香糖粘在旁边，这个摄像头的镜头就死死地对准密码键盘。当你在那里输入密码的时候，你每按一个数字，手指的动作和位置都被拍得清清楚楚。还有一些更高级的，直接在真键盘上覆盖一层薄薄的假键盘膜，你按下去，密码被它记录，同时它把压力传下去，真键盘也能工作，你一样能取到钱，但密码已经泄露了。好了，现在骗子手里有2样东西了，一样是你的完整银行卡信息，另一样是你的密码。他们接下来会怎么做呢？他们通常不会马上动手，那样容易暴露。他们会耐心的等，等到什么时候？等到后半夜，凌晨2、3点钟，这个时候人睡得最沉，手机来短信、提示音也很难吵醒，他们才悄悄回去，把白天装好的测录器和摄像头取回来，把里面存储的数据导出来，然后用专门的写卡设备，把你卡片的信息写到一张空白的磁条卡上，这就是所谓的克隆卡。这张克隆卡在取款机眼里就是你的那张真卡，然后他们就会拿着这张克隆卡配上偷来的密码，专门找一些偏僻的没人注意的取款机，在深更半夜里疯狂取现，直到把你卡里的钱取光，或者达到当天取款的上限为止。等你第二天早上睡醒，摸出手机一看，屏幕上全是银行发来的取款通知短信，一条接一条，你的心都能凉透。这时候再打电话给银行，跑去报警，钱早就被转走，甚至洗到境外去了，想追回来的难度非常大。为了让大伙有更真切的体会，我给大家讲一个真实发生的事情。主人公是位姓王的阿姨，王阿姨今年刚退休，也是个很仔细的人。去年冬天的一个傍晚，她下班路过一个银行自助服务点，想着第二天要买菜，就进去取了800块钱。当时一切都挺正常，机器没坏，卡也没被吞，她很顺利的取了钱就回家了。结果的2天早上，她刚打开手机，一连串的短信提示音就响个不停，点开一看，全是取款通知，时间从凌晨1点到4点都有，每笔不是3000就是5000，加起来总共被取走了6万多块钱。这6万块是王阿姨准备用来做个小手术的备用金啊。她当时腿一软，差点没站住，手抖的连手机都拿不稳，赶紧打电话挂失，报警。后来警察调了监控，才发现原来在王阿姨去取钱前的那个下午，有2个戴着帽子和口罩的男人在那台取款机上鼓捣了不到1分钟，他们动作非常熟练，装测录器、装摄像头，一气呵成。王阿姨晚上去的时候灯光比较暗，她又急着回家，根本没留意到机器被人动了手脚，就这么不幸中了招。这个活生生的例子告诉我们，现在的骗子手段不仅高明，而且作案速度极快，完全是流水线作业。他们就像流窜作案的老鼠，今天在这个区的取款机装一下，明天就跑另一个区了，打一枪换一个地方，让人很难防范。根据警方最新的情况通报，这类案件在年底尤其多发，受害者里面咱们中老年朋友占了不少比例，还有就是晚上单独去取钱的年轻人。所以咱们真的不能有任何这事轮不到我的侥幸心理，必须把警惕性提到最高。那么作为咱们普通老百姓，到底该怎么去防范这种藏在暗处的危险呢？我结合了警方提醒和很多专家的建议，给大家总结了几条非常实用、一听就懂、一学就会的保命口诀，大家一定要记在心上，最好每次去取钱之前都在脑子里像过电影一样过一遍。这第一条也是我认为最要紧的一条，就是在你插卡之前，务必养成一个先摸后拽的好习惯。具体怎么做呢？就是走到取款机前，别急着插卡，先伸出你的手，去摸一摸那个插卡口，用手指感受一下它的边缘是不是平整，有没有毛刺或者多余的凸起。然后你可以试着用手指卡住插卡口的外沿，轻轻地往外拽一下，或者左右晃一晃。大家记住，银行正规的取款机，那个插卡口是机器原装的一部分，是牢牢固定在机器上的，非常结实，你怎么拽它都是纹丝不动的。但是骗子装的那个测录器套子，为了图快，往往就是用强力的双面胶
或者速干胶粘上去的，它在接时也比不上原装的。你这么一拽或者一摇，很可能就会发现它有轻微的松动感，或者感觉缝隙不对。如果你摸上去感觉那个插卡口格外厚重，颜色和机器机身有细微差别，或者明显多出来一圈，那就100%有问题了。遇到这种情况，啥也别想，立刻停止操作，换一台机器取钱，或者干脆换一家银行。同样的道理，对密码键盘那块区域也要进行体检，用手摸一摸键盘上方的挡板内侧，侧面有没有多出什么不该有的小物件，特别要留意那些看起来像是螺丝钉、小黑点或者污渍的东西，那很可能就是伪装的摄像头。别嫌麻烦，多花这10秒钟的检查时间，换来的可能就是你好几十年的积蓄安全。这第2条是关于输入密码的老话题，但很多人做的都不达标，那就是遮挡，一定要严严实实的遮挡。很多朋友觉得当时旁边没人就不用挡了，或者随便用手虚掩一下键盘就完事了，这都不行。我教大家一个标准动作，当你一只手在按密码的时候，你的另一只手一定要伸出来，手掌张开，或者用手里的钱包、手提袋甚至手机形成一个保护罩。这个罩子要盖住整个密码键盘的上方和侧面，把你正在按密码的手指完全包裹在这个罩子里面。这样一来，无论骗子把摄像头装在哪个刁钻的角度，都拍不到你按的是哪个键。不仅要防机器上的电子眼，还要防你身后的人眼。有些骗子更省事，根本不装摄像头，就假装成后面排队的人，贴得很近，偷看你的密码。所以你在输密码的时候，身体可以稍微向前倾一点，用你的后背和肩膀挡住后面可能的视线。大家一定要记住，密码是你资金安全的最后一道，也是最关键的一道锁。只要密码不泄露，就算卡被复制了，骗子也只能干瞪眼。所以这个遮挡动作务必做到位，养成肌肉记忆，再麻烦也得做。第3条，咱们要学聪明点，尽量给自己选择一个安全的取款战场。什么环境算安全呢？我的建议是，首选肯定是银行营业网点大厅里面的那些取款机，因为大厅里有24小时的监控，有保安巡逻，还有银行的工作人员，骗子在这种众目睽睽的环境下很难下手，风险太高。其次是选择那些位于闹市区，灯光非常明亮，门口人来人往的自助银行。咱们要尽量避免去的是那些设在偏僻小巷子里，灯光昏暗，周围半天看不见一个人的独立取款机亭。另外，如果你在取钱的时候发觉旁边有陌生人一直盯着你看，或者突然有人走过来跟你搭话，说什么你的钱掉地上了，这台机器好像坏了之类的话，你千万要立刻警觉起来。这很可能是骗子团伙在演戏，目的就是分散你的注意力，好让同伙有机会偷看密码或者调包你的卡片。遇到这种可疑情况，最稳妥的办法就是立刻取出卡片，二话不说离开那里，不要跟他们有任何交流。第4条是关于咱们银行卡本身的安全设置。现在很多老朋友手里用的可能还是那种背面带着一条黑色磁条的就是银行卡，这种磁条卡的技术比较老了，信息很容易被测录器读取和复制，所以我强烈建议大家，如果条件允许，尽快去银行柜台把磁条卡升级成芯片卡。芯片卡的安全性比磁条卡高好几个等级，它的信息是加密存储在芯片里的，目前常见的测录设备很难复制，这相当于从源头上把漏洞给堵上了一大部分。另外，一定要给你的银行卡开通那个短信动账提醒功能，或者绑定银行的微信公众号接收通知。虽然一个月可能要扣2-3块钱的短信费，但这个钱花的绝对值。它就像在你家保险柜上装了一个报警器，只要你的卡有任何资金进出，哪怕是1分钱，你手机立刻就能收到通知。一旦你发现不是自己操作的交易，马上第一时间打银行客服电话挂失冻结账户，就能立刻止损，把损失降到最小。还有一个很实用的办法，就是不要把所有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你可以办2张卡，一张作为储蓄卡，里面存着主要的积蓄，平时就放在家里，不拿出来用。另一张作为消费卡，里面只放几千块钱生活费，用来日常取现和刷卡。这样，万一不幸被盗刷，损失的也只是消费卡里那点有限的钱，
不会动到你的根本，不至于一夜返贫。第5条，可能有些朋友会觉得跟取款机关系不大，但其实关联非常紧密，那就是千万不要随便连接公共场所的免费 WiFi。现在大家都习惯用手机银行查余额转账，很方便。但如果你在商场、车站、餐厅连上了来路不明的免费 WiFi， 而这个网络恰好是骗子搭建的钓鱼 WiFi， 那么你在手机上输入的每一个字符，包括你的银行卡号、密码、验证码，都会像明信片一样被骗子看得一清二楚。所以我郑重提醒大家，凡是涉及到手机银行、支付软件的操作，尤其是在外面的时候，请务必关闭 WiFi， 使用你自己的手机移动数据流量。现在的手机流量套餐都很便宜了，为了省那一点点流量费而去冒损失全部存款的风险，这笔账怎么算都是划不来的。第6条是一个很容易被忽略的细节，就是取款凭条的处理。很多人取完钱，机器问要不要打印凭条，随手就按了是，然后看了一眼就揉成一团，扔在取款机旁边的垃圾桶里。这个习惯可不好。虽然凭条上不会印出完整的卡号和你的密码，但是它上面有你的部分账号信息、取款时间和余额。别小看这些零碎信息，有些骗子专门去垃圾桶里捡这些凭条，然后通过分析就能大致推断出你的经济状况，甚至可能把你列为重点诈骗对象，接着对你进行电话诈骗。所以对于取款凭条，最安全的做法是在取款时直接选择不打印。如果已经打印出来了，那就把它带走，回家后用碎纸机处理掉，或者撕得粉碎，再分别丢弃。除了上面这6条核心的防范措施，我还得再啰嗦几句，提醒大家几种常见的关联骗术。有一种是假故障骗局，骗子会提前用胶水堵住出钞口，或者塞个小塑料片，你去取钱时，机器显示扣款成功，但钱就是吐不出来。这时候你肯定着急，旁边可能就会冒出个好心人，告诉你机器坏了，并指着取款机上贴着的一张维修电话纸条，让你赶紧打电话。注意，这个纸条是骗子自己贴的，电话那头根本不是银行，而是他们的同伙。你打过去，对方会冒充银行客服，以帮你处理故障为名，让你提供密码，或者让你把钱转到所谓的安全账户进行验证。一旦你照做了，钱就真没了。所以记住，遇到任何取款机故障，不要离开机器，不要相信机器上临时粘贴的任何电话，直接拨打银行卡背面印着的官方客服热线，或者打110报警。还有关于密码，咱们老年人记性不好，但再怎么样也绝对不能把密码写在银行卡背面，或者写张纸条和卡放在同一个钱包里，这简直就是给小偷打包送礼。密码必须牢牢记在脑子里，如果怕忘，可以用只有自己能看懂的隐蔽的方式记在一个绝对安全的地方。另外，密码不要设得太简单，比如12345666666或者你的生日，这种密码骗子试几次就能试出来。最好设成一串没有规律，对自己有特殊意义的数字组合。最后就是各种诈骗短信。年底了，你可能会收到诸如您的银行卡在异地消费XXX元，您的网银将于今日过期，请点击链接升级之类的短信。我告诉大家，银行官方绝对不会通过短信发送链接让你点击升级，更不会让你把资金转移到任何个人账户。收到这种短信，看都别看，直接删除。心里要是实在不踏实，就去银行柜台当面问清楚，千万别自己乱点链接，也别回拨短信里的电话。朋友们，我们奋斗了大半辈子，风里来雨里去，好不容易才攒下这点养老钱、保命钱。它不仅仅是一串数字，更是咱们晚年生活的安全感，是咱们面对疾病和意外的底气，是咱们维持尊严和体面的基础。保护好它们，就是在保护我们自己和家人未来的幸福。千万不要觉得诈骗离自己很远，总觉得倒霉的都是别人。骗子就像黑暗里的老鼠，无时无刻不在寻找我们的疏忽大意，寻找我们怕麻烦的心理。我们在心态上要放宽心，相信邪不压正，但在实际行动上必须打起12分精神，把每一个防范的细节都做到位，把篱笆扎得紧紧的。这年头赚钱有多难，咱们都深有体会，但我要说，守钱有时候比赚钱更难。我们不仅要应对生活中的各种开支，
还要提防这些躲在暗处、处心积虑想掏空我们口袋的蛀虫。但是，只要我们大家都行动起来，多了解一种骗术，多掌握一个防范技巧，并且把这些知识告诉给身边更多的人，特别是那些不怎么上网、消息不灵通的老伙伴，咱们就能织起一张强大的防护网。你的一次提醒、一次分享，可能就帮一位老友守住了他的救命钱，这是实实在在的功德。好了，今天关于12月 ATM 新型盗刷骗局的揭秘和防范指南，就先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如果觉得我讲的这些内容对您有帮助，请您一定不要吝啬，给我点个赞，顺手转发到您的家族群、老友群里去。您的每一次点赞和转发，都是对我最大的支持，也是在帮助更多像我们一样的中老年人远离骗局，守住财富。如果您在银行卡安全方面还有其他疑问，或者您身边发生过类似的被骗经历，都非常欢迎您在评论区留言，我们一起讨论，一起曝光骗子的无耻行径，让阳光照进来，让骗子无处可藏。在此衷心感谢各位的观看和支持，我是健康之道的蔡志林，咱们下期视频再见。